想咳嗽了，想咳嗽了，哇，海浪涌过来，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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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涌过来。哦，原来海上这个浪涌的那个频率啊，跟我们人体器官的频率一致了啊，或者成倍数了，倍数关系，也就是发生共振了，又发生共振了，发生共振了，这个共振呢里边呢，它还有特异发射过来的信息，特异发射过来的信息，是有这么一个账号啊，特异有一个信息过来，特异有的信息过来啊，有的信息过来啊，有机会的话就到那个，有机会的话，就到海边上去看一下子，好，或者安排，好，知道了，知道了，好，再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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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